你知道为什么在泸州，骑友们都把爱车交给村荣自行车行吗？因为我们才是真正的单车职人。新北市泸州区九松街2号之一，村荣自行车含泸州店，专注公路车、登山车、折叠车及儿童脚踏车的维修保养，还能提供新车与高性价比二手自行车。店里每辆车都经过专业校正，解决您骑行中的大小问题。看，一家大小来选车，维修后开心挥手，这就是我们坚持的温度。品牌理念很简单，以专业赢得信任，以服务传递温度。地址就在左下角，快带您的爱车体验单车职人的用心服务吧。